心里沉静下来，只是听他的声音，就忽视了这个疼痛的这个感觉。他是我老公嘛，我不能没有他一个人，他生病了，总归要有人陪的，不离不弃嘛。它是一个爱情故事片，所以这首歌我们是非常喜欢唱的。我不能没有他，他也不能没有我，两个人相依为命嘛。